那这个视频应该得10多万人瞅，你说你这真的？那有什么办法？小韩跟你们分享这个大合集，奔驰、宝马、奥迪所有通病已经漏一漏水。他们开始之前呢，A6 C8，来，摄影师拉近，有很多车的C8，尤其就是四驱，啊，方向盘往左打死或者往右打死，原地挑头，坑啊，就是越来越严重。QL 新款A6L C8，换这个分动箱油，摄影师拉近来。515A2啊，这一桶油分2回换。那么具体详情呢，带你们来个够啊！看见没？这是分动箱啊，四驱车都有个分动箱，给它换掉。这是换第2遍了，行驶100多公里，这是第2遍。之前的油印啊，这放扔的，再来第2遍。放完油，拧方向柱，拧2扣。好 ，OK， 不要太紧，加油。上回换的还剩600。一回300摩勒，加上。还剩300，没毛病。紧上，上面紧死，更换完成，清洗干净，方向盘打死，听动静，啊，没了啊！就以前打死，更，整个搂着针，往左打死，也没有。奔驰 R 导方向，听我操，听着没？咣嘣。就透碎了。在黑暗之中，歌唱海闊天空，在低谷始終也有你的抱擁，人生總會有破空。就算百般，在車主的強烈要求下，小套先等一等吧，兄弟。OK。我这好黑。你看这我家活的烟，我操！就奔驰 R 啊，加这个助力油一定要选择8803。你要加2403，你研究去吧。所以这方向沉绝对是个谜，我亲身经历的。看到啊，这是这个角度。你看还拧，就是没对。我这一瞅他妈就不对劲。咱啥也没动啊。对，这个角度是这个角度对的，这角度对的。你看这边就这样，就真的了。我真的，你没动，真的我得研究它了。就怎么匹配也过不去。我说怎么能过不去呢？真的，这摊儿都收完了，这天儿我真的了。现在12点了，哎，你这样反的。这也是反了，现在对，这是干这样是对的，对，这样是对的，对，充气点是对的。那你告诉大伙儿，这个视频应该得10多万人瞅，你说你这真的？那有什么办法？那他蹦法，我没动，自己转了一圈。气泡都给把高速传气崩转了，我操了，真的就换个节气，就这么简单一事儿。哎呀，我服了，这边是对的啊，这哪是对的？底盘故障，这回匹配就能过去了。看，这个真能过了，这个我挺。这个气风响了，弟弟。啊，是，真响了。他自己移动的，不管他了。来啊，这一把定乾坤，你看，试车，没毛病。说了小川，这些2进攻一点事儿没有了。OK 了，仪表不放耳。哎呀，方向盘偏，兄弟位吧。星光不问赶路人，我还是那话，当你们睡觉时候，我在干嘛？哎呀，活人钱儿
不好挣啊，都看外表，开什么车，住什么房，拥有什么待遇，这谁也不知道，就是这个背后付出了多少。唉，自己体会吧。OK 了吗？我这操 ！OK 了吗？没毛病。也全程无剪辑带你们分享奔驰 M254，不管是奔驰 CLC。那个 C 了 E 了，这老款274，就10个车9个车10个车都得出这毛病。